已绑定，宿主当前存活概率12%。醒了，晴天又想用共生印控制谁？不对，我明明在通宵看稿，这里是兽室，我穿进书里了。刚醒，先缓一缓，免得又把怒气算在别人身上。他醒的不对。当前危机值：苍药88，飞瓷96，玄镜74，任意一人达到100，将触发高危剧情哦。原主留下的伤害都是真的，我要活下去。第一步不是让他们相信我，而是停止控制，查清真相。外部威胁接近。姐姐，你怎么能又虐待3位契约者？我听到院里惨叫，实在不忍心，才去请了母亲。原文第一场大戏，云离陷害女主，逼女主当众暴怒打人，坐实恶名。哼，又来演戏。苍药哥哥，我不是演戏，我真的担心你们。二小姐有心了，不过院中这么安静，哪里有惨叫呢？云飞渊，你还有什么解释？原文里，这里女主暴怒杀了云离，被母亲当场废去半年权柄。我不能重蹈覆辙。我刚从昏迷中醒来，若我真的虐待了谁，请医师来验。宿主，紧急任务发布：3炷香内自证清白，否则继承候选身份冻结。我知道了，开始吧。倒计时开始。母亲，我昨夜起身时听见西院有惨叫，赶来时看到姐姐手持兽骨鞭，我不敢阻止，只能去请您来。又来了，大小姐隔三差五就要折腾契约者，可怜3位契约者。玄镜身上的伤是新的，但我刚穿来根本没碰过鞭子。云离的剧本是提前打好的，原文里女主看到云离哭就暴怒，直接抽她耳光。我不能重复这个错误。飞渊，云离说的可是实情。姐姐，别再闹了，母亲已经够失望了。你认了错，我可以替你求情。我还没验，你急什么？母亲，若我真的动手打了人，共生印会留下共感痕迹，请医师验证，验我与3位契约者之间昨夜是否有施暴共鸣。姐姐，你何必闹到验妾的地步，伤了3位契约者的面子？我倒觉得不验清楚才伤面子。回长老，伤痕确实来自云大小姐传用的兽骨鞭，鞭上残留的是她的气息。果然是大小姐干的，鞭子都是她的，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飞渊，果然，她用的是我的鞭子，我的气息。这一局布得密不透风。但共生印共感不会骗人，共感记录的是双方情绪连接，不是表面证据。医师验的是鞭子，我要验的是共生印。你要主动接受共生印精神回溯，那会让你严重透支。我若心虚，何必主动接受精神审查？任务进度更新，宿主选择以共生印共感自证。风险提示：启动共感将大量消耗体力，且3位契约者的记忆片段可能造成精神冲击，是否继续？死在这里和死在原文结局里没区别，至少现在还有机会翻盘。强行回溯会大量消耗精神力，必须由本人自愿启动。我自愿。别装了，谁知道你是不是又在演戏？飞渊慢些，别伤了自己。他在探脉，想确认我是不是真疼。大小姐没来过西院，那冒充她的人是谁？可那人穿的是姐姐的斗篷，拿的是姐姐的鞭子，除了姐姐，还会是谁？会不会还有别的解释？所以我更要查清楚，是谁冒用我的身份伤害西院的人。3日内查出真相，查不出，继承候选资格暂时封解。切断任务完成，奖励真相回溯1次，线索斗篷残留、梨花香粉与赤焰火油。3天，我要查出冒充者，
也要让他们重新拥有选择自己去留的权利。你不是最会让人跪着求你吗？来啊，命令我。从今天起，西院不上锁，口粮不克扣，不准再有人动刑。谁稀罕你的假好心？爱用不用。飞渊今日真像换了个人。你希望我换，还是不希望？自然希望飞渊越来越好。说谎。微词96，玄界74，一个假笑，一个冷刀。我现在就像站在3把未出鞘的刀中间。警告：这次将对今夜发起试探行动，请宿主保持警惕。还没歇下吗？进。飞渊白日受了惊，晚上又不休息，喝口安神茶吧。检测到飞檐附有狐族太心印作用，读取短暂情绪波动，不影响意识与判断。飞檐的印记撤掉。你看得见？看不见，但我知道你不会无缘无故来送茶。你可以怀疑我，但不能未经同意读取我的情绪。我知道你恨我，也知道一句我变了不值钱。飞渊说笑了，飞慈怎敢恨？你不用装，你装得越好，我越害怕。从今天起，我不会再用共生印逼你们做任何事。案情查清后，我会申请解除强制条款，去留由你们自己决定。你知道自己在放弃什么吗？知道，控制别人本来就不该是我的权利。那我就看你能做到哪一步。边界，我记住了，你也最好记住自己的承诺。有趣。玄界，共感环在伤你，松手。你不是原来的云飞渊。先把路让开，谈话可以，堵门不行。他不会这样说。你凭什么判断我不是他？他看我们时，只有厌恶和占有。你有愧疚，也有恐惧。他观察力太强了，原文里他装了那么久的病弱，所有人都被他骗了，偏偏他自己什么都看得清清楚楚。紧急任务：与玄镜达成暂时守密约定，禁止使用共生印强迫对方，失败后果身份暴露，剧情线崩坏，3伏危机值暴涨。你知道我的异常，我也知道你一直在隐藏实力，我们都不公开对方的秘密，直到查清幕后的人。凭什么信你？不用现在信，看行动。暂时成交，算你有胆子。互相捏着对方的把柄。他知道我不是原主，我知道他在装弱，谁先暴露，谁先死。你比他好玩多了。玄境危机值下降3，当前值71。关系提示：双方已建立有限守密状态，控制风险未上升。我只是怕你查不出来又连累我们，别以为我是来帮你的。知道了。苍药，帮我闻一下这上面的残留气味。你把我当狗？狼族嗅觉可是6族之首，我不是在命令你，我是在请你帮忙。梨花香粉，还有一点焦木味，不对，是火油，很刺鼻。梨花香粉，云梨常用香，焦木味的火油，赤炎部落特有。系统给的线索对上了。妹妹的香味，赤炎的火油，斐渊打算先查哪一个？先查能留住的证据，香味会散，火油不会。火油在第3块地砖缝里。他装弱装得真到位，但关键时刻又忍不住提示我。这东西留月没有？确实，赤炎部落特产，很贵，一般人弄不到。姐姐，我听说你一大早在查案，可以来看看你。姐姐，听说你查案辛苦，我给你带了氧气丸，不管结果怎样，你都是我姐姐。母亲，西院地砖中残留赤炎部落特有火油，证明昨夜有外族之物介入。
姐姐，你是不是太想证明自己了，才会弄出这种东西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只是担心姐姐越描越黑。苍耀哥哥别生气，我没有别的意思。别冲动。证据被毁了，但烟灰里可能还残留赤炎气息。只要能保存灰焰，火火能保存幽灰气息吗？能。但为什么我要帮你？因为若真相出不来，你们3个也会继续被当成我虐待的证据。所有人只会记得云飞渊的契约者又被打了，而不会有人问到底是谁打。赤炎部落的暗文，这可有趣了。第一步，证据虽然碎了，但赤炎的痕迹留住了。接下来得把这东西送到母亲面前，做成正式呈堂证据。母亲，西苑案发现场留有赤焰部落特有火油，灰烬中更有赤焰暗文，这证明昨夜伤害玄烬的凶手与赤焰有关联。可是这枚暗文是飞慈哥哥的虎火收取的，狐族最善幻术，会不会是他伪造的呢？二小姐真看得起我。我不是要怀疑飞慈哥哥，只是事关刘月安危，万一弄错了。你平日装柔弱装的滴水不漏，怎么句句都往人命上扣？苍耀哥哥，你是不是也被姐姐逼怕了，所以才替他说话？他不是我的狗，也不是我的证人，他是狼族少主，他替谁说话是他自己的选择，不需要任何人替他解释。证据暂且保留，但仅凭一枚灰烬暗文不足以定论。3日内找出赤炎细作的实证，否则我不会再保你。明天如果还要追踪气味，我可以再帮你闻一次。我只是不想背锅，别误会。苍耀危机值下降2，当前值86。别以为我帮你就是信你了，我只是不想继续被那个女人泼脏水。知道了，你是为了自己。你就不会说句好听的？谢谢你，苍耀。少来这套，走快点，慢吞吞的像只蜗牛。嘴硬，耳朵倒是诚实的很。前面有人，2个气味，一个是那个侍女身上常有的脂粉味，还有一个赤焰火油味。那黑袍人身上全是赤焰火油味，浓得要命。云离的侍女和赤炎系族接头，证据就在眼前。谁？别动，伤势还在加重。谁让你碰我？我没事。你替我受伤，我不能不管。你手在抖，疼的是你，我害怕的是你出事。以后至少跑快点。苍耀危机值下降5，当前值81。狼弟弟倒是简单，一点真心就收买了。换药了。换，自己会好。那放这儿。你以前不是最喜欢看我低头吗？逼我跪着接东西，觉得好玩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你不愿意，我不逼你。你的伤需要休息，进去睡吧。谁要进你的寝殿？蠢，这么冷还不进去？苍耀，不是我，披风自己掉你身上的，风吹的。小狼崽子被几句话就收了心，真没出息。飞慈哥哥，我就知道你会来。二小姐消息灵通。飞慈哥哥，你若愿意帮我，我保证日后让你自由。帮不帮的看心情。倒是有件有趣的事，苍耀那孩子最在意的是尊严，他这辈子最怕的一句话，二小姐知道是什么吗？
他最怕别人说他是被驯服的宠物。若有人让他以为云飞幽对他好，只是换了种驯兽方式。我明白了，多谢飞慈哥哥。别谢，只是闲聊。去见云提了。飞渊吃醋了？我是怕你把自己也算进去。你想多了，我不过是散步经过。他很快就会对苍瑶动手了。他故意把苍瑶的弱点告诉云离，然后又回来提醒我，这只狐狸到底在帮谁？还是说他在同时试探所有人？提醒：云离阵营已获得关键情报，预计明日将散布针对苍药的谣言。你们听说了没？大小姐最近对苍药可好了，又解炼又送药的。那不就是换了种训法？以前是打，现在是哄，说白了还是养狗。狼族少主笑死人了，被共生印拴着的东西，再凶也是条。再说一个字。我们只是实话实说，大小姐对你好，是因为你听话了。住手！汤药不是任何人的犬，他是狼族少主，也是流月部落的战士。他曾为流月抵御外敌，也曾为这个部落负伤。谁再拿狗这个字侮辱他，等于侮辱所有替流月卖命的战士。姐姐，你现在说这些，是不是太晚了？苍药哥哥受了那么多年苦，晚不晚由苍药决定。我还没原谅你。我知道。苍药危机值下降2，当前值79。他真的不一样了，问题是能不一样多久？任务发布：检查玄镜体表黑磷污染程度，确认意识所来源，奖励技术初级解析图谱。这次想查我什么？查你为什么一直装弱。我不会说出去，我答应过你。我只想知道你身上的黑磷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比原文描述的更严重，这不是普通的兽化磷，是被人强行种下的禁术。怕就别碰。我怕，但我得知道这东西会不会害死你们。赤眼禁术，你看出来了？这是谁种的？什么时候？你现在知道也没用，比起知道它从哪儿来，你更该想想它为什么还没吞掉我。赤炎禁术和西涧火油是同源，这不是巧合。线索确认，黑磷禁术与西岳暗纹同源，意识所关键信息解锁中。预警：3日后，西门方向将爆发大规模兽潮。原文中，元妃渊因判断失误导致族人死伤，继承权被废，请宿主提前布局。母亲，我有紧急军情。西门方向近日兽群异动，我建议提前加固防线，并调动狼族嗅探队前置侦查。西门百年无大患，你有什么依据？姐姐，你不会是想借兽潮立功吧？西门向来平静，若你夸大危机，虚耗兵力，对部落不好。既然有争议，那就公平。云离守东门，云飞渊守西门。3日后若兽潮从西来，按功论赏；若虚报危机，云飞渊你受罚。在苍药，你带狼族嗅探队负责探查兽潮前锋方向。狼族鼻子最灵，能最早嗅到兽群异动。凭什么我跑前面？痱茨，你调配迷雾草，在幼兽撤离区布迷障，万一兽潮冲破外围，至少能保住孩子们。云飞渊倒是想得周全。玄映，你暗中检查地脉缺口，兽潮若不是自然迁徙，可能有人从地下引导。为什么他可以暗中行动，我就要在最前面顶着？因为你鼻子好。你再说一遍，你说谁是狼弟弟？能者多劳嘛！你们2个联合起来挤兑我，因为我信你能最快发现兽潮。前锋是最重要的位置，不是最苦的。别后悔。不对，兽群的味道在移动，不是从西门。该死！兽潮转向了，目标东门。兽潮转向东门，不是自然迁徙，是被人引的。东门是云离的防区，他的人根本挡不住大规模兽潮。让他死。选择任务触发，救云离，获得云岚认令度提升，继承线稳固；不救云离，云离死亡，母女信任线永久崩解，继承权丧失。不是我上母，是云离一死，
母亲会把所有怒火转向我。我要的是活命和继承权，不能因为一时痛快把路堵死。是救我的清白。如果他死在我负责防御的时段，无论真相如何，所有人都会是我害的。倒是精明，你真要去？必须去。慢吞吞的，等死吗？上来！抓紧，摔下去我不管你。我们守这里，别让他白跑。母亲，我好怕，兽潮突然冲过来，我根本挡不住。姐姐，是你把兽潮引来东门的。你坚持守西门，就是为了让东门空虚。大小姐，你怎么能果然别有用心？别冲动，让我来。兽潮从西门转向，是因为有人在东门内侧放了幼兽香。幼兽香只能从城内发出，放在内侧是引兽入城，不是赶兽出城。是他说这样能帮我赢过姐姐，让母亲看到我的能力。我不知道他会用幼兽香，我不知道会害死人。谁给你的毒？不是我，是远程封口禁制，人还活着，但暂时无法说话。幕后者提前在他身上留下禁制，一旦他试图供出真相，就会被封口。只要人活着，禁制总会留下痕迹。这是狐族的术士吗？二小姐懂得真多。我不是，我只是看翡翠哥哥脸色不对。难道姐姐和翡翠哥哥联手？这次若要封口，不会使用最容易暴露狐族来源的树脂。越明显的线索，越可能是刻意留下的栽赃。现在最重要的是救醒侍女，保全印记，查谁有机会提前接触她。你不怕真是我？怕，但怀疑不能代替证据。这句话我记下了。轻点儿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别动就不疼了。谁要你包扎了？我自己会好。你真的不怕我？怕，刚才说过了。那还替我说话？怕你是一回事，证据指向谁是另一回事。我不能因为怕你，就在没有证据的时候给你定罪。你现在比以前难对付多了。你这句话会让他更想试探你。你呢？你还要试探我吗？我在等你露出破绽。那你慢慢等。非死危机值下降4，当前值91。新任务解锁，保住月魂庆典，阻止云离破坏。路还远得很，但至少今天没有人死。云飞烟负责月魂庆典主阵，云离负责护食。是啊，姐姐，我们姐妹不要再斗了，好不好？每次你说这话，都有人倒霉。苍妖哥哥，你如今只信姐姐了。不是只信，是二小姐每次都刚好哭得太巧了些。明日月魂庆典各司其职，谁出错，谁负责。石头有问题。大小姐，月魂石已由二小姐提前取出，准备庆典，不在殿中了。二小姐的效率真快。守卫被换，月魂石被提前取走。明天月魂庆典上，那块石头大概率已经被动过手脚了。既然石头不在，那就不打扰了。你看出石头什么问题？内核气息被置换了一层，表面正常，激活时会碎。他想让我在月魂庆典上当众失败。知道了，还去？不去等于认输。我得想办法在碎的那一刻翻盘。表面正常，激活时会碎，我只有碎裂后几秒的反应时间。大胆！主持者亵渎月魂石，月魂震怒。姐姐，我相信你不是故意的。宋月云飞父，失传
草的东西。你是不是疯了？飞渊真会给人添麻烦。先确认母亲和族人安全。为什么要打？因为你是我母亲，也是流月的长老，保护你是我当时最能做的选择。飞渊，你为什么突然变了？母亲，我不是突然变了，是终于看清自己错的有多离谱。你以前也说过会改，每一次都比上一次更让我失望，所以这次我不求你信我，我只求你看我接下来怎么做。好，我给你继续考核的机会，但飞渊，如果你这次再让我失望，不会有下次了。每一次我以为够了，他总能翻过来，为什么？此针会短暂扰乱狼族感知，使其在训练场上失去判断。只要藏入战甲内衬，众人就会认为云飞渊无法管理西院。会伤到他吗？及时取出不会致命。苍耀哥哥如今倒肯听姐姐安排了。什么东西？苍耀哥哥失控了，快离开！不要强压。有人扰乱了他的感知，越压制越危险。原文里，所有人把他当成需要制服的危险。我要先把他当作正在求救的人。去吧，他现在认不出你了。苍耀，看着我。苍耀，你不是失控的野兽，你是狼族少主。狼犬。这些伤害不会因为我现在道歉就消失，但我会废除强制条款，也不会再允许任何人用这种称呼羞辱你，包括我。你没有用共生印控制我，你自己撑住了，我只是提醒你回来。苍耀危机值下降8，当前值71，检测至赤炎禁制证据。姐姐寝殿里怎么会有这种阵？大小姐寝房中竟藏有赤炎禁器。姐姐，我真的不想相信是你，你为什么要害苍耀哥哥？我不信是他，他刚才用命拉回我，要害我的人不会用命救我。谁不信，来试试被金属打一次。诸位不必吵，妃子手中有一样东西，或许能帮忙辨别。我可以在月魂晶核前起誓，灰烟气息是当日原封保存。二小姐若不信，可请医师统验。云离，
禁足加审，3日内依师验明所有物证。在真相出来之前，谁都不准离开部落。古针中的禁术核心气息和我身上的黑鳞同源，源头在黑水沼。你想让我去查？我跟你一起去。黑水沼，原文里那里是赤炎部落弃用的禁术试验场。如果古针和玄镜身上的黑鳞同源，那幕后之人一定在那里留过痕迹。那就去，有什么好磨叽的？你伤还没好。谁说我去了？我只是说……等等，你也要去？必须去。你去拖后腿的吧？那你也别去。不行，你一个人去了，死在外面怎么办？黑水藻毒物重，没有我解毒，你们大概会死得又快又难看。带上狐狸，至少死得慢些。蛇弟弟嘴真毒。第一次，传说以来第一次，觉得不是一个人在扛。3位伙伴协同行动支线开启，任务目标：查明黑水沼禁术源头，收集赤炎勾结证据。他要去黑水沼，你的人在哪里？知道了。姐姐，你以为赢了，可你不知道，黑水藻里等着你的是什么。什么鬼地方？狼弟弟走慢点儿，踩到毒爪，大家都要跟你一起死。闭嘴！左边3步外有地脉裂缝，绕开。苍药需要被尊重，不能命令他，只能让他觉得是自己选的。飞慈需要被真诚对待，他最烦虚伪。玄镜需要被允许藏秘密，他讨厌被逼着暴露。有人类留下的气味，世间有新有旧。方向那边还有狐族的味道。原文里他最恨原主，是因为原主让他错过了营救狐族旧部的最后机会。他的族人被赤炎追杀，他求原主派兵援救，原主把他的信撕了。这还是第一次看到这只狐狸完全失去了从容。等等，前面可能有陷阱。飞慈，哟，刘月大小姐，上回你族人求你救这些虎崽子，你怎么说来着？死了正好，少几张嘴吃饭。他说的是真的，是真的。你以前到底做过多少混账事？很多，所以现在先救人，骂我的话，等活下来再骂。苍药正面破他们包围圈左侧，那里只有2个人。斐斯带旧董和幼崽从右一侧。玄镜，阵眼在首领脚下。蛇族叛徒，你的黑鳞还没把你吞干净！小心！还好没事。当年说狐族的命不值一怀，现在却替狐族幼崽挡了一刀。是你，于飞渊，你怎么还敢出现？我们族人的牺牲全都是因为你。你们骂得对，我不求原谅，但我会提供安全落脚处，公开调查当年的失职，并承担应有补偿。你知道自己在承诺什么吗？收留狐族旧部会得罪赤炎，那就得罪。安全和公正比讨好赤炎重要。飞慈危机值下降8，当前值84。我先帮你包扎。
他失控了！你们先带幼崽和旧部撤到外围，不要围住他。你也走。他不会伤我。你凭什么确定？都走！我不走，相信我，带他们撤。我留在视线范围外，需要帮助就点头，不碰你，也不公开你的秘密。你凭什么确定我不会伤你？因为你一直都能伤我，从第一天起，但你没动手。看清楚了，这就是我，现在还不走？我看见的是你在保护别人，要我帮你引走禁制吗？你点头，我再开始。够了，停！我答应过替你藏秘密，也答应过不会再逼你一个人扛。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知道，没事，顶多疼几天。何必？因为你之前帮过我，你一直在暗中出力，一直一个人扛着，我不想再让你一个人了。我的真实实力远不止你看到的。当年赤炎给我种下禁术，不是因为我弱，而是想控制我的力量。黑鳞是枷锁，不是病。我会守住这个秘密，直到你现在知道了自己我的秘密，所以你不能有事，不然我的秘密就没人替我守了。他伤你了？没有，我们按约定完成了进化。他说了没有？你终于学会先问再动手了。边界对所有人都一样，包括我。走吧，先回流月。你这身伤不处理，走不了太远。大小姐，这些是什么人？狐族旧部在黑水藻被赤炎追杀，我带他们回来安置。可是收留外族需要长老会批准，而且废话这么多。大小姐说收留就收留。苍耀公子，这事大小姐做不了主，他做不了主，谁做得了主？我的族人，我担保。有问题找我。没有经过长老会审议。大小姐，你眼里还有没有规矩？赤炎与我族已有摩擦，此时收留他们追杀的人，不等于主动树敌。各位长老，赤炎追兵出现在黑水藻，使用的是赤炎禁术兵器，那里名义上是无主之地，实际上已经成了赤炎的暗哨据点。这些狐族旧部在黑水泽被围杀，说明赤炎的势力已经渗透到我们腹地。你为他们担保？我担保。如果出了问题，我一人承担。准。安置在西区空营，翡慈负责管教。1月之内若无异动，准予正式留居。你来做什么？送东西，伤口还需要换药。你的伤还没好。不碍事。姐姐，姐姐是好人。你方才不用来的，药和食物交给我就行。我答应过收留他们，自己不来看一眼，说不过去。我有一个问题，想问了很久，一直没问出口。你到底是不是以前那个云飞苑？我不是，也是。这个身体做过的恶，我认。但从今往后，我不会再做同样的事。你知道吗？这是你第一次没有骗我。翡慈危机值下降4，当前值74。流月长老云岚何在？赤炎来使，有何贵干？流月部落私藏我族逃犯，赤炎大将军令3日之内交出所有狐族逃犯，否则连同那只狐狸一起移交赤贤处置。母亲，为了几个外族人得罪赤炎，不值得吧？是啊，为几个狐族逃犯开战，代价太大了。大小姐，听说这些逃犯是你带回来的，你一个人的面子能扛住赤炎的铁骑？赤炎追兵出现在黑水泽，那里距流月只有半日出城。他们在我们眼皮底下设了暗哨，今天他们追杀狐族，明天他们就能追杀流月。交出几个人容易，但交出去之后，赤炎知道流月怕了，下一次他们要的就不是几个人，而是我们的矿脉、我们的水源、我们的战士。
回去告诉你们大将军，刘越不藏逃犯，刘越收留战友，想要人带够兵来。大小姐好胆色，希望3天后你还笑得出来。滚远点，不是你能来的地方。坐这别动，看可以，乱跑就把你扔出去。你们在黑水凿活了这么久，对赤炎追兵的巡逻路线最清楚，把你们知道的标出来。我们标了，你会交给刘越用。刘越现在替你们扛着赤炎的怒火，你们的情报就是你们的投名状，公平交易。总算还活着几个。找到了。赤炎不会只从正面来，他们一定会走地脉暗道突袭，而暗道出口在部落东侧云离的旧房区。提醒：赤炎来袭倒计时48小时。二小姐，3日期限将至，我们的人会从东侧地脉暗道进入。什么事？打开东侧内门。你保证过不会动我母亲？当然，长老大人对我们有利用价值。好。找到了。母亲，是你逼我的。危机升级，赤炎已获取刘越防线情报，敌袭倒计时24小时。东门，地脉暗道，他们从地下出来了。他们不该这么快突破防线，除非有人从内部打开了东侧内门。云离，但愿不是你。走门，谁开的门？过量安神烟雾，不是狐族术士，是刘越本族常用配方被人为改造。云离，你难道就非要做到如此地步吗？先杀敌！顶不住了，他们还在从暗道出来。暗道封住了，但已经进来的至少有300人。狼族第2队封堵南向，攻守上东墙，压制骑兵侧翼。斩首！必须先拿掉指挥官。蛇族令旗。你以为杀了我就赢了？大将军的目标从来不是东门。什么意思？东门是饵，真正的目标是你们的议事堂。东门是佯攻，真正的目标是母亲。云岚，有刺客！离儿，你母亲，东门是你开的？您从来只看姐姐。继承权的考核、月魂庆典的主持，甚至出征打仗的指挥权，全给了他。我做什么都不够好，我哭，我求，我装，我算计，您看都不看我一眼。我是在保护你。保护？您把最危险的位置给姐姐叫历练，把最安全的角落给我叫保护，您根本就是觉得我不行。二小姐，
我们时间不多。母亲，赤炎大将军说了，只要刘月交出矿脉使用权和继承权牌权，不伤族人性命。你要我把刘月卖给赤炎？我要的从来不是卖，我要的是一个公平的机会。云离，把刀放下。东门只是诱饵，你们的目标是议事堂。但是云离，你以为赤炎大将军要的只是矿脉？你什么意思？他答应你不伤族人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为什么一定要捉母亲？他不是要矿脉，他是要把母亲变成材料，而你只是替他打开门的棋子。他说的是真的？飞渊，退开！蜜鬼不能落到他们手里。你们答应过只帮我赢考核。你只是开门的人，谁准你一个人扛的？碰飞渊的手，不想要了？你方才说要活捉谁？云离，够了！我承认，是我散播谣言，协助外人进入部落，并多次嫁祸云嘴月。你为什么做到这一步？我以为只要姐姐消失，你就会看见我。勾结外敌，理应承担最高刑责。不止这些，古阵、防线图、桩件都是他干的。离儿，你可知道，如果赤炎成功带走我，他们会把我怎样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，还是你不想知道？是我的错，全是我的错。我不该，母亲，我不该。各位长老，我请求减刑。他差点害死你母亲，害死整个部落。我知道，但赤炎利用的是他的恨，这份恨有一半是这个家给他种下的。母亲，她做错了，但她也是您的女儿。如果今天杀了她，这个家就真的散了。云离永久退出继承序列，所有涉案财物用于赔偿西院、狐族旧物及受伤族人。待完整调查结束后，由长老会公开宣判其余刑责。为什么？因为一切是我先对不起你。原来只有我一个人在较真。重伤的先抬去医馆，轻伤的自己包扎，继续巡逻。禀公子，此战我方阵亡17人，重伤43人。赤炎方面，阵亡近100，俘虏22人。这条暗道不止通向黑水藻，看这里，有一条支线往更深处延伸，方向是东北。东北方向，那是赤炎腹地，不只是赤炎腹地。这条支线的禁术气息和我身上的完全一致，源头不在赤炎，在赤炎背后，有人在用赤炎当刀。主线任务更新，终极任务线：查明赤炎禁术真正源头，阻止幕后势力毁灭兽人大陆。3位契约者危机值需全部降至50以下。当前状态：苍药危机值63，非辞职值74。苍药还差13，非辞差24，玄镜差33，路还很长。而赤焰背后那只手已经伸过来了。你是不是又在逞强不叫人？开门！我煮了药，不喝也得喝。进来吧，我正好有话说。案情结束后，我会立即申请解除共生印中的强制条款，你们是否留下由自己决定。谁派你们来的？大将军下的令。大将军听谁的？会主，大将军管那人叫会主。我们从来没见过会主的脸，只知道大将军每次接到会主的命令，就像变了一个人。会主通过什么方式联络大将军？灰烬镜，一面赤色铜镜，
和大将军书房里那面一模一样。云离的黑袍人联络人，就是灰主的手下。那灰主的布局远比我以为的深。灰主，你听过这个名字？狐族被灭，最后一批追杀令上的印记就是灰色的。我一直以为是赤焰大将军的首取，现在看来，赤焰也只是其次。身上的禁术，种在我身上的人，自称灰主的使者。我被困在一处地下密室里3年，他在我身上反复试验禁术，目的是把蛇族的力量封印后抽取，转化为某种可控的武器。所以，如果要去查灰主，我必须去。灰主毁了我的族，锁了他的身，这笔账够我们3个一起算。谁说3个？4个，少算我一个试试。终极任务线进度更新，目标锁定灰主，建议路线：经由黑水凿暗道支线深入赤炎腹地。你要带3个契约者深入赤炎腹地。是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如果你们全部折在外面，刘月继承人断档。如果灰主的计划成功，刘月不需要继承人，因为刘月不会存在了。月魂信物，历代长老出征时佩戴，它能在危急时刻激发一次月纹阵的余力，只有1次启动机会。翠渊，活着回来。我会的。我的2个女儿，我都没有保护好。我走之后，你们在流月好好活着。如果我没回来，这本书里有狐族传承秘术，延续下去，公子一定会回来。等我回来给你带好吃的。我走之后，东门防线由副将接管，谁敢偷懒，回来一个个收拾。时间不多了。这里有长期关押过人的气味，不是刚留下的。这条暗道被大量使用过，看地面磨损程度，至少有数百人频繁进出。往前30步有禁术陷阱，气息和我身上的同源。坤阵，别被缠上！这破玩意儿！苍佑，阵眼在中心，我拉给你看。看见没？这就叫以身破阵。你是不是不要命了？我皮厚，死不了。这个味道，我闻过。狐族被灭那天，追杀我们的赤炎军队身上就是这个味道，就是这个。3年，我每天醒来第一眼看见的，就是这个标记。这是原文提到的禁术工坊，规模居然这么大，简直远超想象。毁掉它！你们不是灰主的人，我是来砸笼子的，能走的跟我走。这些不是材料，是被掠夺的人生，所以证据一份都不能少。这就是他待了3年的地方。3年，每天被抽取能量，植入印记，不知道下一次醒来还记不记得自己是谁。后来我逃出来了，但这些东西跟着我逃了出来。等你准备好，我们一起毁掉这里。现在先把证据带走。证据带走。获得关键证据：灰主禁术实验全记录，悬焰危机值下降8。这不是自毁，有人在远程操控。玄技最成功的实验体，你竟然还敢回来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回来吧，你的身体就是为我准备的。灰主的最终目标不只是造一具新身体，要的是玄机本人。3年的禁术实验不是折磨，是改。别听他的，这里的命令不是你的意志。意志？你们不过是行走的材料，哪来的意志？既然你们找到了这里，就留下来当最后一批全材料吧。玄机！
实验品，你是玄机，你答应过让我替你守秘密。我不是你的实验体。走，快！我撑不了多久。玄机，你跑不掉的。都活着吧，半条命。灰主，我知道你了，下一次不会是你追着我们跑。灰主身份度初步确认，非此危机值71，玄境危机值75。得赶紧回去给他们治疗。怎么了？没事，石头绊的。上来。不用。你要是倒在路上，我还得停下来救你，耽误所有人的时间。上来。费渊，就让他背吧，他要不出点力，浑身不自在。你的手臂也受伤了。我皮厚，说过了。是大小姐他们，快叫医师！苍妖，可以放我下来了。母亲，证据拿到了，灰主的真面目比我们想象的更可怕。扯什么呢？苍药危机值下降3，当前值57。体力透支，加上旧伤反复，至少要静养半月。半月？这还是乐观估计。他手臂上的禁术挫伤没有彻底清除，你们在外面遇到的禁术残留比普通的毒厉害10倍。药方不够，禁术灼伤需要加3味解毒草：白蕊参、冰蚕叶、月下藤。前2位我有，月下藤。月下藤只长在北岭雪线以上，部落里没有存货。你左臂的伤还没处理，我去北岭找月下藤。你现在这个样子去北岭，是去送死。那怎么办？等着他手臂烂掉。先治你的伤，明天一早我跟你一起去。一个人上北岭找不到，2个人效率翻倍。快点抱！不，别碰他，玄界不是你的。云飞燕，你怎么那么蠢？玄技危机值下降3，当前值72。你为什么帮他？他以前害了你们狐族，你应该恨他才对。我确实恨过，恨得想亲手杀了他。但现在这个云飞耀，他替我的族人挡刀，替旧部争取庇护，在长老会上为狐族证明，恨一个已经不存在的人没有意义。你呢？你对他是什么心思？什么心思？我是他的战兽，保护他是职责。职责？就是职责。那你昨天背他回来的时候，为什么走得比平时慢3倍？是怕颠到他，对吧？你烦不烦？慢点儿，摔死了谁给他采药？找到了，在岩缝底部，很深。你手臂长，你来。够了吧？够配3副药。
但我们多采一些备用。别松手！药不能掉，你比药重要。你这条命，迟早要折在他手里。那也值。我也是。是他跟我说，我不只是实验品，我是我自己。6个月，只有6个月吗？3天前还知道手腕，速度越来越快了。灰主远程激活过一次之后，封印在加速运转。如果不解除禁术，我的身体最终会成为灰主的躯壳，我的意识也会被彻底抹除。但如果强行解除，以我目前的状态，禁术反噬可能直接杀死我，进退皆死。月魂能量，云岚持有长老一脉的能量印记，云清星也具备同源授权。这意味着，只要我待在云飞渊身边，灰主就可能利用他的长老印记完成意识侵占。我应该离开，远离他，这才是最安全的选择。我走了，他会找我吗？玄界呢？他的伤处理了吗？预警：玄烨体内禁术核心运转加速，预计剩余自主意识窗口期4个月，请尽快找到解除方法。药材回来了，快配。禁术残留还在侵蚀，光靠外附不够，需要内附配合净化。这是我用狐族秘方炼的解毒的。什么时候？配合月下藤药膏，应该能压住侵蚀。你什么时候练的？昨晚。看来他们真的已经彻底相信我了。很疼。还行，比你背我回来那段路好多了。都在，正好，我有事要说。灰主的实验记录我全部看了，他的目标不是赤炎，不是流月，不是任何一个部族，他要的是一具能承载他全部力量的完美身体。而那具身体就是玄界。灰主需要月魂能量来激活禁术核心，完成对玄界意识的复写，所以他一直在针对流月，因为月魂能量只有我们长老一脉才有。那就杀了灰主，把禁术连根拔掉。没那么简单，灰主的本体不在宫房里，宫房只是他的远程操控据点之一。要找到他的真身，得顺着禁术源头追溯。禁术源头？你是说，玄界身上的禁术核心就是最好的线索，他和灰主之间有共鸣联系。如果我们能找到一种方法，在不伤害玄正的前提下追踪这条联系，就能定位灰主的真身。可以，用我当诱饵。你疯了？你有更好的办法？我们谁都不是诱饵，我要找的是解法，能同时解除玄剑身上的禁术，又能追踪灰主位置的解法。废慈，狐族秘术中有没有关于禁术解除的记载？有一个传说，狐族古籍中记载过一种术法——逆元术，沿着禁术的灵脉回溯，找到施术者，将禁术反噬回元。但这套术法需要3个条件：第一，被禁术者必须主动打开禁术核心的通道；第二，需要一个能量足够强的媒介进行引导；第三，需要与被禁术者有深度灵魂共鸣的人。
充当回溯的锚点，否则施术者的意识会在回溯中迷失。锚点？简单说，需要一个他最信任的人，用精神力锚定他的意识，确保他在回溯过程中不会被灰主吞噬。新任务触发，寻找逆元术完整记载，解除玄技禁术，追踪灰主真身。找到了，找到了一半。逆元术的前7步都有完整记载，但最关键的第8步，回溯锚定的核心咒文，这一页不在了。这卷典籍是我从族长书房里抢出来的，当时火已经烧到了书架，我只来得及抓这一卷。缺失的那一页，还有别的地方能找到吗？狐族圣地千尾山，所有狐族秘术的原始石刻都保存在那里。如果石刻没被毁，逆元术的完整版应该还在。千尾山在哪里？在狐族故土赤炎灭族后占领的地方，现在是赤炎的前哨营地。我逃出来那天，回头看了一眼，整座千尾山都在烧，火光把夜空照成了白天。我听见了族人的惨叫，老人、孩子、刚出生的幼崽。我跑了，我是唯一跑出来的成年狐族。你知道我为什么一直笑吗？因为不笑的话，我怕自己会疯。痱茨，我陪你回去。千尾山有你族人的遗骨，也有我们需要的术法。我们去，你悼念族人，我们拿回逆元术，然后用灰主的命来还这笔债。飞渊，你总是这样，说的好像什么都能办到似的。不是什么都能，但这件事一定能。痱茨危机值下降，那就走吧，趁我还没后悔。64。月魂信物带好了，在的。把他活着带回来。必定。长老放心。哥哥别走！说好了，等我回来带好吃的。男子汉不许哭。那你一定回来。一定。有人，前方300步，至少20人。赤炎巡逻队，常规编制，没有高手，但人数不少。绕过去还是？绕什么绕？20个人，我一个。暴露行踪会引来更多追兵，我们的目标是千尾山，不是在这里浪费时间。我去，我的气息能混淆他们的禁术探测。你们从西侧绕行，我从正面穿过，他们的注意力会被我吸引。太危险！你现在的状态，20个普通巡逻兵杀不了我。什么东西？说的是什么？你怎么做到的？蛇毒，微量，2个时辰后醒。你本可以杀了他们，更干净。他不喜欢不必要的杀戮。前哨营地有多少人？30人左右，都是普通手兵，没有高手。但圣地入口在半山腰，就在营地下方。需要悄无声息的进去。惊动营地的话，他们会传信赤炎总部。我和蛇去清理营地，你带狐狸进圣地找石刻。不用清理，我知道一条暗道。狐族圣地有3个入口，赤炎只封了正门，侧门在山脚瀑布后面，他们不知道。猜我走过的位置，这里的机关认狐族血气，不认外人。那我若踩错呢？轻则断一条腿，重则留下来陪千尾山的亡魂。你既然带我进来，就不会让我死在门口。飞渊如今倒是训我。痱茨，我没事。阿罗，我回来了。不
是总催我回来吗？我现在回来了。菲茨，别安慰我。我没有资格安慰你，我只是想告诉他们，你没有忘记回家的路。他们听不见，那就说给活着的人听。活着的人，狐族旧部还在，那个被你护下来的幼崽也还在。翡茨危机值下降8，当前值56。追魂术、解蛊术、幻阵术、逆元术，在这里。第8步，锚定回散。施术者与被术者需在清醒自愿状态下建立精神锚定。锚定者只提供稳定通道，不得替代被术者做出选择。精神力不足时，术士将自动终点。让我先算一下你的精神力够不够。有入侵者，瀑布方向。来得正好，我手痒了半天了。他们在里面找到没有？快了。人越来越多了，我们撑不了太久。那就让他们集中过来，离营地越远，圣地那边越安全。蛇族，是蛇族的气息。你别逞强，快让他们出来。全了，走。秘术带回来了，等我用完，会亲手刻一份新的放回这里。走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拿到了，撤！撤！走，快！精锐，至少50级。营地传了信，赤焰调了正规军来追。拿下他们，活的死的都要。苍瑶别冲，你扛不住50级。那怎么办？母亲说过，她能在危急时刻激发一次月纹阵的余力，只有1次启动机会。月纹阵，这是刘月长老的力量。怎么了？信物抽了他的生命力，脉象虚到极致，必须马上走。窗口3分钟，走。追，给我追到天涯海角！都在，都在，都在，你安心，暂时安全了。当前状态：苍药危机值56，飞瓷危机值56，玄技危机值72，逆元术已获取。下一步执行逆元术，解除玄技禁术，追踪灰主。月魂信物抽走了你将近30%生命力，不是能量，是生命力。什么意思？能量可以慢慢恢复，生命力不行。你的寿元被缩短了。缩短多少？以你目前的体质，大约10年。10年换4条命加50期精锐，值了。费渊，你能不能别总是算账？你的命不是筹码。对不起。别道歉，以后少用这种拿命换的招数就行。10年，他拿自己的命救我们，连商量都不商量一声。
吃点东西。你什么时候学会烤肉的？狼族战士基本功，不稀奇。逆元术分8步，前7步是我来操作，用狐族秘术沿着禁术灵脉进行回溯，这部分风险可控。第8步是核心，需要3个条件同时满足。第一，被禁术者必须主动打开禁术核心的通道。玄镜，这意味着你要放下所有防御，把禁术核心完全爆回溯。一旦打开，你会承受极大的痛苦，而且灰主可能会在这一刻尝试意识侵占。我知道。第二，需要一个能量足够强的媒介来引导回溯，这个我来。狐族秘术本身就是最好的媒介。第三，需要一个锚定者，用精神力锚定玄界的意识，确保他在回溯过程中不被灰主吞噬。锚定者会承受全部禁术反噬，如果精神力不够，术士自动充电。你昨天说了，我来当锚定者。不行，你昨天刚丢了10年寿元，你现在的身体根本扛不住。锚定需要的不是体力，是精神力和信任。苍耀，你的精神力偏向战斗型，粗犷但不够细腻，做不了锚定。翡翠要操控逆元术本体，分不出精力，能做锚定的只有我。我会尽量缩短回溯时间，减少你承受反噬的时长。好。如果回溯到一半我被灰主主心侵占，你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是杀了我，不是救我。我不会让那种情况发生。你保证不了。我保证不了，但我可以赌。出了任何问题，喊我。好。任何问题，包括他失控。准备好了，玄镜坐阵中央，飞猿坐他对面，我在阵外操控。一旦开始，中途不能中断。中断意味着前功尽弃，而且禁术会失控反扑。把手给我。开始。他不是天生冷漠，他是在反复被控制后，学会了不再求救。你是谁？我是来带你出去的人。这是他的核心记忆，外来者没有资格改变。我不是来替他改写过去，我只是来帮他看清，那些命令不属于他。你想拆掉我的锁链？你知道这些锁链的代价吗？3年，1096次实验，你以为你能一个人拆掉？走，你走，别管我。我说了，我是来带你出去的。你会死！你听好了，玄姐，3年前你一个人扛过来了，现在不用一个人了。把锁链给我，我替你拆。我不会替你做决定，愿意断开这些锁链，就朝我走一步。信你，我不会再让你迷失。没有我，你什么都不是。没有你，我仍然是玄界。你在醉，松手！还差最后3个，我撑得住。玄姐，最后一个，你自己来。云飞苑，出口打开了，一起回去。云飞云，你一定要给我安全回来！快点！他们应该没事吧？意识锁主体解除，后续需休养并由医师复查，禁止再次强行回溯。还有脉搏，
精神力严重透支，但魂魄还在，没有魂飞魄散。他怎么还不醒？你说还有脉搏，他为什么不醒？你冷静一点。他精神力透支过度，身体进入了自我保护性昏迷。这是狐族秘制的醒神药，我只有这一份，原本是留给自己在最危急使用的。你不是说值吗？你说10年换4条命值，你倒是醒过来跟我说啊！他醒来之后，我先骂他。排队。回来，事情还没结束。你答应过不再拿自己做赌注。谢谢你来找我，我的锁已经断了，你不需要再替我扛。生命体征稳定，预计在充分休息后苏醒。苍瑶，痱子，玄镜，你醒了，脉象稳了，醒神药起效了。多久了？你昏迷了1天1夜。玄界，我说过我会做到的。3年的锁链，你一个人替我拆了，这条命，从今天起算你的。不用算我的，你自己留着吧。活着比什么都重要。玄界危机值下降3，当前值49，目标达成。3位契约者危机值全部降至50以下，终极剧情已触发。恭喜宿主，3位契约者危机值全部低于50，终极任务线正式开启。灰主真身位置已通过逆元术锁定，地下千尺灰烬渊。灰烬渊，赤炎腹地最深处。灰主的位置锁定了，赤炎腹地最深处，灰烬渊。总算找到这孙子了。什么时候出发？我对灰主的禁术最了解，路线我来规划。数字还不算完美，但足够了。休整1天，明天出发。通行令牌。第7巡逻队刚从南线调回来数值，4个人。第7队不是只有3？路上捡的新兵，别问了，兄弟，赶路赶了3天，累得跟狗似的。行，过吧。我头痒，忍着。够了，后面的路换一种方式。我还能撑。这是命令。前方150目，6人，200步外右侧岔路4人，中间有80目空隙，走中路。这么多人，你之前一直在藏，跟紧我，别往下看。灰主在准备最终仪式，仪式需要大量禁术能量聚合，他在用灰烬渊的地脉之力催化自己的新身体。没有月魂能量，他怎么催化？没有月魂能量，他只能完成9成，最后1成需要月魂能量激活。但即便是9成，他的力量也已经足够恐怖。我们还有多少时间？仪式完成需要2个时辰，现在已经过了一半，我们只有1个时辰的窗口。1个时辰够了，直接杀进去。等一下，4个人冲进去硬打，就算赢了也是惨胜。我们需要策略。灰主的仪式需要地脉之力，如果我们能切断地脉宫颈，他的仪式就会失败，力量会回落到动手的最佳时机。地脉节点在哪里？3个，仪式厅东西北3处石柱，每根石柱下面都有一个地脉节点，必须同时切断，差1个都不行。我去拖住灰主，你们3个各断1个节点，同时动手。你一个人拖灰主？我们3，我不需要硬打，
只需要让他分心1个时辰，不，半刻钟就够了。你们断了节点之后，河流过来。这是最优解。灰主的注意力集中在仪式上，有人干扰他，就必须分心应对。我们3个各断1个节点，然后河流。半刻钟，多1秒我就冲过来。好。给我算！等于地外下士3万虎族。破！第3处完成。你毁了我数10年的准备。流月的女孩，你来的比我预料的早。你等我来，我等的是月魂能量，你自己送上门来，省了我很多功夫。那些力量本来就不属于你。一个人，你是来送死的，还是来拖延时间的？你猜？现在！你以为切断3个节点就能终结我？至少能让你失去继续掠夺别人的能力。说好了半刻钟，你倒好，自己先动手了。灰主，狐族灭族之仇，今天一并算。我破外层护盾，我烧断功能线，我找控制主机芯。不要管我，先瓦解载体。一群蝼蚁！月魂能量就在你身体里，我不需要仪式，直接从你身上抽。放开他！结束你了。狐族1000年秘术，白帝焚天。3年，今天我全部还给你。你们的力量本就该属于我，从来不属于你。检测到4方自愿授权，共生阵启动。数十年的准备，就这样被4个孩子毁了。你把兽人当材料，当实验品。你输了，不是因为我们强，是因为你从来没把人当人看。破，解决，已切断。塌了，快跑！这次是真的结束了，看起来是。战争结束了，接下来才是重建。终极任务完成，灰主控制中枢已解除，受影响者可通过后续治疗逐步恢复。隐藏成就解锁，4人共斗，生死与共。要不要休息？不用，再走一段。休息吧，再逞强4个人都倒在路上，连个收尸的都没。谢谢你们。谢什么？
说好了保护你是职责。飞渊说谢谢，太见外了。是大小姐他们回来了！哥哥，你说了要回来的。回来了，好吃的忘带了，下次补。副将，您的剑，小伤，死不了。母亲，灰猪死了，我们回来了，收了。此战，灰主伏诛，技术根源断绝，赤炎失去幕后操控，已向各部族发出停战文书。刘越保住了。论功，苍耀、东门血战身先士卒，灰烬渊之战以暴走形态正面撕裂灰主防线，封刘越战将，统领刘越全部武装力量。谢长老。非此，以狐族秘术执行逆元术，白帝焚天焚毁灰主核心，封刘越客卿，主理部落一切术法与医药事务。同时，刘越正式接纳狐族旧部为部落子民，享同等待遇。多谢长。宣介，灰主的受害者也是终结灰主的关键，完成了最后一击。我问你，你想要什么？自由。3年囚禁，被当作容器，被当作实验品。我想要不再属于任何人，不被任何人拥有。准。自今日起，玄杰以自由之身留至刘越，来去随心，不受任何约束。当然，如果你想留下来，刘越的门永远为你开着。最后，继承人之事，云离已被逐出继承序列。自东门之战至灰主之战，云飞渊调度谋略过人，身先士卒，3位受夫心悦诚服，刘越上下有目共睹。自今日起，云飞渊为刘越部落唯一继承人，待100年之后，由他执掌刘越。继承不是占有权，是责任。我接受监督。还有一项，解除共生印中的全部强制条款。从今天起，共生印只能在本人明确授权时用于危险狱警，任何人都可以单独退出，是否留在刘越，也由你们自己决定。我留下，狼族需要重建。我也留下，狐族事务还没完。我暂时留下，因为这里有我要查的资料。理由都属于你们自己，足够了。要玩下去，刀举高！你这一刀砍下去，连秃子都砍不死。来巡查？路过。哦，那你多路过几次。乖，不苦的。终于有个像家的地方了。终于一切都结束了。宿主当前状态：苍耀危机值35，好感度92；玄烬危机值28，好感度89。主线任务已全部完成，系统即将进入后台待机模式。最后提醒：宿主已融入本世界，无论系统是否运作，此处即为宿主的人生，请好好生活。说好了一起吃饭，你又跑这儿来发呆。今天药堂的人送了新鲜野味，我亲自做。还是这个傲娇样，走吧，回家吃饭。那个，你站一下。怎么了？我有个事想跟你说。你说。共生印已经解了，我还是想站在你这边，不是因为命令，也不是因为欠你。我知道，谢谢你亲口说清楚。我说的是长期，你别装听不懂。说完了，轮到我了。你偷听！飞渊，他说的那些我也一样，不过我不会像他那样吼出来。
从千尾山你陪我跪在白骨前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决定站在你这边了。玄烬，你也出来吧。我留在流月是我的选择，未来是否更进一步，也该由双方在清醒自愿的情况下决定。我不接受被安排，也不会安排别人。现在我愿意继续与你们并肩。你呢？我不会把任何人当作归属，也不会要求你们围着我生活。未来是什么关系，交给时间和每个人的选择。现在，我们先做彼此可信的同伴。过来。主线状态更新，强制关系已解除，信任关系由当事人自愿维持。赤焰使者远道而来，所谓何事？议和之事，需从长计议。流月长老、流月继承人，赤炎新任族长派我等前来诚意议和。灰主之祸，赤炎亦是受害者。新族长愿意交出灰主势力在赤炎的全部残余据点，并赔偿流月损失。赔偿的台目可以谈，但我有3个前提条件，请讲。第一，赤炎必须公开灰主在各部族犯下的罪行，包括对狐族的灭族行为。灰主利用赤炎之名行事，赤炎有责任向受害部族正式致歉。第二，赤炎境内所有禁术工坊、实验设施必须全部拆除，允许各部族联合组成调查团实地核查。第三，赤炎释放所有被灰主势力囚禁的各族兽人，一个不少。我等记下，回去禀报族长。第一条，为狐族证明他没有。刚才那赤炎的脸都绿了，真解气。第一条就替狐族要了致歉，非岑你是故意的吧？答应你的事，怎么了？赤炎境内还有被囚的兽人，我想亲自去接他们出来。你不是一个人，我们4个一起去。好。姐姐，能做吗？能。灰主死了，我听说了，也听说了，你差点死在灰烬约里，差点，没死。姐姐，我在这里想了很多。想什么了？想我为什么会变成那样？是因为恨你吗？是，但不全是。是因为我一直在和你比，比不过就恨，恨不够就毁，毁完了才发现，毁掉的是我自己。我在这里种菜，一开始什么都不会，种什么死什么，后来慢慢学。现在那几棵蔬菜虽然歪，但活着。我发现自己种出来的东西，哪怕歪，也比抢来的好看。5年期满之后，你打算去哪儿？不知道，也许留在边寨，也许去别的地方，但不回部落那个地方，对我来说有太多不好的记忆。你替我求了减刑，我一直明白为什么，现在有点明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比我强，不是实力强，是你能放下。我放不下的东西，你替我放下了。好好种你的菜，下次来给我尝尝。一定歪，没事，歪的也能吃。你如今也是流月主将了，连西系带都对付不了。铠甲能挡刀就行，记那么好看做什么？难怪昨日那几个幼崽说苍耀将军像是刚从狼窝里滚出来。哪个幼崽说的？自然是最诚实的那个。别动，我自己能记。等你记好，太阳都落山了。现在明明还没升起来。所以岁渊是在救今日的太阳。一大早就打，观景台塌了，你们2个自己修。是狐狸先招我的，我只是在陈述事实。很吵，你嫌吵可以站远点。这里看得清，你以前站3步外，也没见你看不清。至少我会记领口。你日出。小时候，族中长辈说，湖火再亮也比不过日出。你以前不信？以前觉得，只要自己的火足够亮，便不需要等天亮。如今倒觉得，等一等也不坏。
你们狐族那几个幼崽，天没亮就跑去训练场了。是你昨夜答应教他们用短刀，我只答应教一个。狐族幼崽向来团结，一个学便等于全部学。你又算计我！苍药将军言重了，这叫物尽其用。肩上的伤还疼？阴天会疼，平时已经没事了。昨夜药没喝完，太苦。长老大人方才还说别人不懂事，就是一碗药，捏着鼻子灌下去不就行了？上次是谁喝完药，把药碗埋进花坛里？不是我，那大概是花坛里的狼爪印自己长出来的。碗还在。你们两个到底是哪一边的？反正不是埋碗那边的。宿主，系统任务已全部清零，系统即将永久关闭。这个世界是真实的，你遇到的人是真实的，他们的心也是真实的。再见。以后打仗，我在最前面，谁想伤你先过我。以后生病我来治，连你的倔脾气一并治了。你呢？以后不走了。你以前不是总说任何地方都困不住你？留下和被困不一样，这次是自己选的。是。那便说好了。什么说好了？以后打仗，苍药在前面。当然。生病飞檐来治。长老大人记得按时喝药便好。玄燕负责留下。那你呢？我负责让你们每一次回头，都还能看见家。